从主馆向北，可以看到牌楼式的井门和人字形的副馆，合起来正是八一两个字的形状。历史的枪炮中，周恩来领导的八一南昌起义好像浮现在眼前。这里也是周恩来生平业绩陈列馆，五个展厅将他一生不凡的经历娓娓道来。从为中华崛起而读书的义气少年，到黄埔军校风度翩翩的政治部主任，从南昌城打响第一枪的起义领导，到遵义会议上及时纠错的红军政治委员，从团结抗日的中共代表到新中国的第一任总理，周恩来用半生的时间改变了中国的面貌，而他此后的生命也全部奉献给国家和人民。这幅油画的作品名称呢，叫做《鞠躬尽瘁》，这是当时他连续工作了30多个小时的工作完毕之后呢，要去接见外宾，可是由于过度劳累呢，他在洗手间刮胡子过程中呢，就已经站那儿睡着了。其实这样的画面呢，在总理的这个日常工作中啊，有很多，这里仅仅展现出了这一个画面，这也是成为周恩来总理生活中的日常。看到这样的画面，就是你会发自肺腑的觉得好心疼哦。